一个名为"这是我们的"菲律宾民间组织，5月15日召集一群所谓当地渔民前往中国黄岩岛周边海域，展开为期3天的冲闯黄岩岛行动。据菲媒报道，这场侵权活动由5艘主船带领，船上载有“这是我们的”组织成员、记者和外国观察员等100余艘渔船跟随，预计需要约20个小时到达黄岩岛。当被问及该渔民船队是否会尝试进入黄岩岛12海里领海时，该组织召集人称这是秘密。路透社报道称，菲律宾海岸警卫队15日出动3艘舰船为该船队护航，并派出飞机监控周边局势。无论非组织侵闯黄岩岛船队的实际规模有多大，中国海警已在黄岩岛海域严阵以待。据环球时报记者了解，目前已有多艘不同吨位的中国海警船在黄岩岛海域执行维权执法活动。15日在黄岩岛海域巡航的中国海警船还向执意非法侵闯中国管辖海域的非法船只进行喊话警告，展现了中国海警维护国家主权和权益的决心。菲律宾组织的行动充满了表演气息。据法新社报道，15日一早，约200人聚集在菲北部渔港马新洛克镇，挥舞着小国旗，高呼口号，随后登上5艘商业渔船，一些小船跟随。几个小时后，一艘非海岸警卫队船只在海上与该船队会合。马新洛克镇距离黄岩岛约125海里。据菲媒现场报道，该组织在出发后不久就开始在菲方专属经济区内向菲渔民发放首批物资，包括燃料、水、食物。中午11时左右，在菲专属经济区内布设带有标志性质的橙黄色浮标。路透社称，跟随主船起航的100多艘小船只参与了该行动的最初部分。环球时报14日头版曾刊登报道，其底非这是我们的组织，这个所谓的民间组织其实常年受美方机构资助，在南海议题上兴风作浪，并试图影响非政府的南海政策。该组织此次直接登场作秀，更是暴露出美国正在加大干涉南海问题的力度，怂恿非方朝着对抗的方向踩油门。路透社15日称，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已派出3艘舰船，以保护驶往黄岩岛的船队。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15日表示，黄岩岛是中国固有领土，中国对黄岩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中方2016年就菲律宾少量小型渔船在黄岩岛附近海域正常捕鱼活动作出善意安排，同时依法对非渔民相关活动进行管理和监督。如非方滥用中方善意，侵犯中国领土主权和管辖权，中方将依法维权反制，相关责任和后果完全由非方承担。